最近看抖音，好多人说邢台人，好多人都感冒发烧了，是吧？不知道他们有没有发烧，反正我是中招了。前两天咳嗽感冒，就是头2天就是头疼，就是腰脚酸痛，浑身酸痛。我还以为我是锻炼断了，浑身疼。我晚上是咳嗽、痰多，而且上身就是发热发燥。头2天熬过去了，我没有买药，但是这个咳嗽一直不好，现在严重了还。后来我就几天吧，我就买梨、冰糖啥的，熬那个梨汤喝，一锅一水给过水喝的还是痰多咳嗽，就是不好，还有流鼻涕。后来我就买了感冒药给对吧？买了一份感冒药和一个治咳嗽的药，但是鼻涕不流了，就是咳嗽。又开始了，这没完了吗？你就是不好，做了核酸检测，过了好几天了，还是没有更新出来。现在就是也不出去做了，就在家等着咳嗽好。